我很讨厌自己的脑袋，那些停不下来的思绪，那些反复出现的怀疑，那些明明不想再想，却还是一次又一次浮现的画面。我会对自己说，为什么你总是这样？好像只要能让它安静，一切就会变得比较轻松。我试着压下它，试着转移注意力，甚至责怪自己想太多。但越是这样，那些声音就越强烈。就像你越想关掉，它就越用力出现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累了。我没有再试图让它停止，我只是静静地看着那些念头，一个一个出现，一个一个流过。然后我第一次问自己，这些声音是从哪里来的？这个问题让我慢慢看见，那些我以为是现在的问题，其实很多都来自过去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大脑会不断重播曾经建立的连结。那些你曾经相信的事情，那些你曾经经历的感受，会被储存下来，在类似的情境里再次被唤起。所以当你听见那个声音说你可能做不好，那不一定是现在的真相，那可能只是过去某个时刻你曾经这样相信过。当我开始理解这一点，我不再把大脑当成敌人，我开始用一种不同的方式去听。当怀疑出现，我不再急着否定，我会轻轻地说，这是过去的声音。当焦虑升起，我不再立刻想消除，我会说，谢谢你提醒我，曾经有这样的经验。这样的对话让内在慢慢变得柔软，你不再对抗，而是理解。而当你理解，那些声音就不再那么具有控制力，你开始有空间去选择，去回应，去重新定义。我开始发现，我不是被困住，我只是还在用旧的方式看世界。而当我愿意慢慢更新这些信念，大脑也会跟着改变，新的经验会建立新的连结，新的选择会带来新的感受。那些曾经很强烈的声音会一点一点变小，不是因为它们被消除，而是因为你已经不再只相信它们。我后来才明白，大脑从来不是你的敌人，它只是很忠实的重播你曾经相信的一切。而你现在要做的，不是对抗它，而是慢慢告诉它，我们可以用新的方式了。所以，如果你现在被自己的思绪困住，请不要急着责怪，也不要觉得自己有问题。试着停一下，去听听那些声音，它们不是来阻止你，它们只是来自过去。而你现在已经有能力用新的理解、新的选择，慢慢带着自己走向一个不再只是重播，而是可以重新创造的未来。我总觉得自己被困在某种固定的模式里，很多反应是自动的，很多情绪是熟悉的，很多选择好像在还没开始之前就已经有了结果。我会对自己说，我大概就是这样的人。这句话听起来像是一种接受，但其实更像是一种限制。我开始相信，有些东西是不会改变的，有些习惯，有些性格，甚至有些人生的走向，好像早就被决定好了。那种感觉让人有点无力，因为你以为自己在活着，其实只是一直重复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开始对大脑有了不同的理解，我不再把它当成一个固定的机器，而是开始看见
它其实是一个会学习、会改变、会重新连结的系统。在神经科学的层面，大脑具有可塑性。每一次经验，每一次选择，都在重新塑造神经连结。也就是说，你不是被过去决定的，你只是暂时活在过去建立的模式里。当我开始理解这一点，有一种很微妙的感觉出现了。那不是突然的自由，而是一种慢慢打开的可能性。我开始看见，那些我以为就是这样的反应，其实只是习惯，而习惯是可以被重新选择的。我开始练习，在那些熟悉的瞬间里，多停一下。当我想退缩，我不再立刻跟着走。我会问，我真的只能这样吗？当我开始怀疑自己，我不再直接相信。我会说，这是旧的声音，那现在呢？这些看似微小的停顿，其实正在改变一切。因为在那一瞬间，你不再只是反应，你开始选择，而每一次选择，都在改写你的大脑，也在改写你的人生。一开始，你可能还是会回到旧的模式，那是自然的，因为那些连结已经存在很久。但只要你愿意一次又一次做出一点点不同的选择，新的路径就会慢慢被建立。那些原本看似固定的自己，会开始松动。我后来才明白，大脑从来不是限制你的地方，它只是承载了你过去的选择，而现在，它也同样可以承载新的方向。当你愿意这样看待，你就不再被困住，你开始有能力，在每一个当下，重新定义自己，重新回应世界，重新走出不同的路。所以，如果你曾经觉得自己改变不了，请不要急着放弃。你不是被限制，你只是还没有开始选择。当你愿意从一个很小的地方开始，一个念头，一个反应，一个不同的行动，你会慢慢发现，你的大脑其实不是困住你的地方，而是一个可以让你重新开始的起点。而那个起点，就在你每一次愿意重新选择的瞬间，静静地为你打开。有一段时间，我总以为信念只是一种想法，它存在于脑海里，像一句话，像一种看法。我以为它没有那么重要，也不会真的改变什么。直到我开始发现，有些念头会一再出现，有些反应会在不同情境里重复，好像有一条看不见的路在引导我怎么看世界，怎么看自己。那时候我才慢慢意识到，原来信念不只是想法，它其实正在形塑我。在神经科学的层面，大脑会根据你反复出现的想法建立连结。当一个念头被一再强化，神经路径就会变得更稳定，你会更容易那样思考，更自然地做出对应的反应。久而久之，那不再只是你在想什么，而是你就是那样的人。当我开始理解这一点，我第一次认真地去看，我平常都在相信什么。我发现，我常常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我可能不够好，所以在面对机会时，我会犹豫。我也常常相信事情不会那么顺利，所以在关键时刻，我会退缩。这些信念没有被我刻意选择，却在无形中影响了我的每一个决定。
那一刻，我没有责怪自己，我只是慢慢明白，原来我一直在用过去的信念活着现在的人生。当我开始这样看待，我不再急着改变结果，我开始回到源头，回到那些我习惯相信的话语。当那个熟悉的声音出现时，我不再立刻跟随，我会轻轻地问：这是真的吗？还是只是我习惯这样想？这个停顿很微小，却让我第一次有空间去选择不同。我开始试着用新的方式对自己说话，不是强迫正面，而是多一点可能。当我想说我做不到，我会改成也许我可以试试看。当我觉得这一定会失败，我会说也许事情会有不同的发展。这些改变一开始很不自然，甚至有点不相信，但每一次这样的选择，都在大脑里建立一条新的路。那些新的路径会慢慢变得清晰，而你也会开始以不同的方式看待世界。我后来才明白，你的每一个信念都在雕刻你的神经地图，它决定了你习惯走的方向，也影响了你看见的可能性。但重要的是，这张地图不是固定的，它是可以被重新绘制的。当你开始觉察，开始选择，开始用不同的方式回应自己，你就在一点一点的改写你的路径，而这条新的路会带你走向一个更自由、更贴近自己，也更充满可能的未来。所以，请不要小看那些你每天对自己说的话，它们不只是声音，它们正在一笔一笔的雕刻出你的人生方向，而你始终都有能力在每一个当下重新选择你想要走的那一条路。我没有意识到自己一直在和自己说话，那些在脑海里流动的句子，那些一闪而过的评价，那些看似无关紧要的念头，其实从来没有停过，只是我太习惯了，习惯在做错时对自己说，你怎么又这样？习惯在犹豫时对自己说，你大概不行。习惯在面对未知时，先预设最坏的结果。这些声音很轻，却一点一点地影响着我怎么看待自己。在心理与神经的层面，大脑会依据过去的经验与重复的语言，建立一种预设答案。当类似情境出现时，它会快速给出熟悉的反应，让你不用思考就可以做出选择。所以当你习惯对自己说我做不好，你的大脑就会把这句话当成预设，在关键时刻自动启动，让你退缩，让你怀疑，而你会以为那只是直觉，但其实那是被重复训练出来的答案。当我开始看见这一点，我没有再忽略那些自我对话，我开始慢慢听那些我平常对自己说的话。有时候会惊讶，原来我对自己可以这么严格，这么不留情。那一刻，我没有责怪，我只是轻轻地问，如果我换一种方式对自己说话，会发生什么？这个问题让我开始尝试一点点不同。当我犯错，我不再说你怎么这么糟，我会说这一次没有如预期，但你已经在学习。当我感到不安，我不再说你太脆弱，我会说你现在需要一点安全感。这些改变很细微，甚至一开始有点不习惯，
但每一次这样的对话，都在大脑里留下新的痕迹。那些新的语言会慢慢被记住。当相似的情境再次出现时，你的大脑会开始有不同的选项。你不再只能用旧的方式回应，你开始有空间去选择一种更温柔、更支持自己的答案。我后来才明白，改变不一定来自巨大的行动，很多时候，它只是从一句话开始，从你怎么对自己说话开始。你的每一次自我对话，都在悄悄地改写大脑的预设答案。当你一次又一次选择不同的语气、不同的理解、不同的回应，你其实正在重新塑造自己，让那个曾经习惯否定的系统慢慢学会支持。所以，如果你想改变什么，不需要一开始就做得很大，先听听你对自己说了什么，然后试着换一种方式，多一点理解，多一点空间，多一点温柔。你会慢慢发现，那些曾经限制你的声音，会一点一点的改变，而你也会在这样的转变之中，走向一个不再被旧有答案绑住的自己。慢慢的，重新写下属于你的可能。我总是很快的否定自己，只要情绪出现，我就觉得自己不够稳定；只要犹豫，我就认为自己不够果断；只要感到害怕，我就告诉自己，你怎么还会这样？那些评价来得很自然，我甚至没有察觉，他们其实在一点一点削弱我。我以为那是让自己变好的方式，但其实那更像是一种无形的压力，让我不敢真实的面对自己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开始接触到神经系统的运作，我才慢慢明白，原来很多反应不是我不好，而是我的身体正在运作。在神经科学的层面，当你感到害怕，是因为大脑的警报系统被启动；当你感到焦虑，是因为你的身体在试图预测与准备；当你犹豫，是因为你的系统在评估风险。这些都不是缺陷，它们是功能。那一刻，有一种很深的松动出现了。我第一次没有把这些反应当成问题，我开始用不同的眼光看自己。当我紧张，我不再说我怎么这么弱，我会说原来我的身体在保护我。当我退缩，我不再责怪，我会说这里对我来说还有不确定。这样的理解让我慢慢从否定里走出来，因为你不再把反应等同于价值，你开始看见那只是神经系统的表现，而不是你的全部。当你开始这样理解，你会对自己多一点耐心，你不再急着改掉一切，你开始愿意陪自己，让那些反应有空间存在。而当它们被允许，它们反而会慢慢变得柔和，不再那么剧烈。我后来才明白，很多自我否定其实来自误解。我们误解了自己的反应，误解了自己的情绪，也误解了自己的状态。当你开始理解神经的运作，你会发现，你不是坏掉了，你只是一直在努力适应这个世界，用你曾经学会的方式保护自己。而当你愿意这样看待自己，那种对抗会慢慢消失。你不再需要一直证明自己是好的，因为你已经开始理解，你本来就没有那么糟。所以，
如果你还习惯否定自己，请试着停一下，去看看那些反应。它们不是问题，它们只是讯号，在告诉你，你的系统正在运作，而你正在经历，正在学习，也正在一点一点的更理解自己。当这份理解出现，你会发现，你不再那么急着改变，也不再那么容易否定。你开始用一种更温柔的方式看待这个正在努力适应，也正在慢慢成长的自己。某些性格，某些习惯，某些反应，像是早就写好的设定。我会说，我就是这样的人，好像那是一种结论，也是一种界限。我开始相信，有些东西不会改变，有些样子只能接受。那种感觉看似平静，但其实带着一点无力，因为你以为自己在认识自己，却同时也在限制自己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开始理解神经的可塑性，我才慢慢看见一件事，原来大脑并不是一个固定的结构，它是一个会随着经验改变的系统。每一次重复的思考，每一次新的行动，每一次不同的选择，都在重新连结神经路径。也就是说，你不是被过去定义的，你只是暂时活在过去建立的模式里。当我开始这样理解，有一种很安静的可能性在内在慢慢展开。我开始回头看，那些我以为改不了的地方，其实只是被重复太久，久到我以为那就是我。但如果那是被学会的，那是不是也意味着它可以被重新学会？这个念头让我第一次没有急着否定自己，我开始对自己多了一点空间。当我又出现熟悉的反应时，我不再说怎么还是这样，我会说这是我过去学会的方式。这样的理解让我不再被困住，因为你不再把现在当成永远，你开始看见流动，而当你看见流动，你就会开始相信，改变不是遥远的，它正在发生，只是需要时间，需要重复，也需要一点点耐心。我开始尝试一些很小的不同。当我想退缩，我试着多停留一下。当我想否定自己，我试着换一种语气。这些看似微小的改变，其实都在大脑里留下新的痕迹。一开始，那些新路径还很微弱，旧的模式还是会拉你回去。但只要你持续，那些新的连结会慢慢变得清晰，而你也会开始以不同的方式存在。我后来才明白，神经的可塑性不是一个抽象的概念，它是一种很真实的证明。证明你不是被限制的，证明你可以重新选择，证明你可以成为不同的样子。而这一切不是来自外在的改变，而是从你内在开始，从你怎么看待自己，怎么对自己说话，怎么在每一个当下做出选择，慢慢累积而来。所以，如果你曾经觉得自己改变不了，请不要急着下结论。你不是固定的，你只是还在过去的路上走得比较久。当你愿意开始，哪怕只是一点点不同，你的大脑就会为你开出新的方向，而你也会在这样的过程里，慢慢成为那个你曾经以为不可能成为的自己。而这一切，
其实早就被写在你的神经之中，静静的等待你开始相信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